响应国家清洁周，日月潭国家公园处邀集水利乡公所甲河川巡守队的志工，做伙来摒扫水利溪沿岸，对龙虎村一直甲车埕村的自行车道。趁着几年前将这条自行车道来摒扫和清洁，让游客来到这会当有一个安全佮舒适的旅游环境。大家在龙虎村集合后，就开始分工来进行摒扫的工作。有的志工扫楼梯，有的人沿着车道来捡扫垃圾。虽然路着好，清雨满，互脚手行动无方便，大家犹原清扫甲真骨力。就连一关侪秘书也亲身下场来录车底。所有的同仁一起来做环境清洁的工作，总共大概有出动了130人左右。那这条步道总共是在今年。是在去年年底完工，由日月潭国家景区管理处补助，然后后续的维护、环境维护，原则上是平常的维护是由水利乡公所跟沿线的居民来负责。响应国家清洁周，疾管处以及水利乡公所甲河川巡守队的志工，最快来到水利溪沿岸，为龙虎村甲车埕村的自行车道进行清扫的工作，会当最快来整理环境，提供安全的自行车道，大家拢感觉真有意义。主要就是要配合我们国家清洁周清净家园的活动，那我们整合了我们水里溪周边的整个的社区还有村办公处尤其是我们主办单位是我们日月潭国家风景管理处，那跟我们水里乡公所一同来合办，希望把我们现在既有的自行车道水岸自行车道能够整理得很干净。我感觉非常有意义哦，我也当把咱这条水水的自行车步道哈，来加做好整理啊，好咱来这里来这来游客也好，也是咱这民众也好，来这吼行搭散步，拢会当一个安全的环境吼，啊，较清洁环境啊，会当予大家感受到讲水里乡的好山好水。不管是垃圾啊、粪扫，也是西满四界青池，最后拢被大家认真来摒扫清洁，大家拢真希望。在过年期间，来到水里这条自行车道的游客，都会当增加更加安全品质。记者金山采访报道。